体内。啊啊啊！为了预防这一天的到来，本君从没有放弃过体内的明月之力。 如今，沧海之力既已恢复，明月之力应运而生。<laughs> 本君不是那么好杀的，要想让本君死，你也不能拖。 在无界等你们，浩轩，你已经无路可逃了。你若乖乖伏法，我能留你一命。伏法需要废弃本君这一身修为。 禁锢在那九幽荒原，从此背负万世骂名，永世孤寂吗？凭什么？凭什么本君要认错？本君何错之有？明明是你，弑兄犯上，目无尊长，有违天道。身为天界战神，理应维护天道大义。 你我同为手足，我应当阻止你再而三地犯下那些不可饶恕的错误，在犯下更大错误之前，你收手吧。你有什么资格说本君的风凉话？你们一个生下来就是六界至尊的摩罗女帝，一个天生的金麒麟，本君呢？你们可想过本君是什么？本君的感受是什么？ 本君才是这六界之主，天地之尊，你们只能臣服于本君的脚下。今日就让你们看看反叛本君的结果。 彻底释放了明月之灵，这六界将不得安宁。这一次，我一定会阻止他的。 军会不会有事？ 算尽，到头来还是一败涂地，我认了。不过你要杀了我，沧海也不能活。 你是选择杀了自己至真至爱的人，还是为了他臣服于我的脚下？你选。你的执念都是因我而起，如今。 便由我来亲手了结了。我还有第三种选择。 怎么样了、啊，沧海？他，沧海的元神忽强忽弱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 主公，主公，主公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、啊？护神州。 只护一个人，我做到了。我我会的，你跟我开玩笑的对不对？你不会有事的，不会有事的，不会有事的。别白费力气了，我元神已坏，仙灵尽散。 是的，你忘了吗？你答应过我的呀，结发夫妻白首不离，这是你亲口承诺我的。我们还有无数个日日夜夜的。我们还要天长地久的厮守，哪怕变成白发苍苍的老婆婆老公公，我们都不会分开的。 生死相随，此生不负。只可惜呀、啊，没办法陪你到老了。以后的日子，你要自己照顾好自己了。 三万年前，就是在这儿，你说过的。楚空，你要好好活着。活着才有希望。没有你，还有什么希望呀？你要说话算数，你可是答应过老李的。 要照顾我一辈子的。好了，别哭鼻子了。你说过的，如果你死了，你想变成一朵无忧无虑的云。我比你更贪心一点，我想要变成。 这了结的山川河流，清风明月，从此以后自由自在的。梅儿，小薇，这次真的要说再见了。 住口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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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住口<哥>！住口！住口！住口<哥>！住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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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<哥>！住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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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住 一生好好活着，你得替我好好看看这世界。也许有一天，你我终会再相见。娘子。 模样出口，我们还会再见面的，对不对？

对峙三万余年的天界与摩罗族终于止戈，伴随着一片温暖灿烂的霞光，六界终于回归初始安宁之状。只是，有些人却再也回不来了。战神出空，以身为训，与兄长浩轩同归于尽，彻底摧毁了这场横亘数万年的阴谋。 而女帝沧海虽恢复神力，却也无心权势。至此，摩罗族由锦莲、锦罗兄妹奉命掌管，而天界则由修明殿下代为执掌。本殿只是暂代神君之位，诸位不必如此称呼。三万年前，浩轩为了一己私欲。 残害众生，遗害六界，犯下滔天罪孽，而今终有定数，终究是罪有应得，形神俱灭，魂飞魄散。而摩罗神族受浩轩迫害，蒙冤至今，如今真相大白，理当还摩罗族清白。从今日起，六界不可再论尊卑，理应和睦共处。如有违令者，天规处置。 殿下。<Yeah. S 2> yeah.